美女晚上好，打扰一下，请问点歌厅吗？耶，你们这有还有这个大约免费唱歌吗？10块钱一首，不是免费的。哦，那也不贵的。那我问你，你会唱一首那个花开在爱情里那首歌吗？会吗？哇，就是泪花开在爱情里是吗？对对对对，哎，就是这首歌。可以的，我正好会唱这首歌，我试一下可以吗？可以可以，好的。那你就唱吧。你唱得好我就给钱，唱不好那我就没10块钱给你哦。可以的。好，那你唱吧。天黑了我就会想你，思念总是变得无力，让一段往事渐渐散去，只剩回忆陪我哭泣。笑意了我也会想你，不知道此刻你在哪里，很久都没有你的消息，我终于学会了放弃。一朵泪花开在爱情里，两颗心却不能在一起。想起我们浪漫的过去，时光无言不悲也不喜。一朵泪花开在爱情里，该有多久才能把你忘记？只怪当初没好好珍惜，弄丢了你，也弄丢了自己。OK， 可以吧，美女？还可以，可以。钱呢？10块钱，扫码吧。钱呢？扫码。扫码，我手机。你今天扫码就回来了。好的，唱得非常好，美女。谢谢，祝你们用餐愉快。